锦衣卫千户上门求娶嫡姐，送了整整108台聘礼，嫡姐却将她拒之门外，让她任人奚落。我不明白，贺寻有权有势，为何不嫁？嫡姐却只是轻蔑一笑，锦衣卫臭名昭著，嫁给他就跟进臭水沟里打滚一样，只会让自己臭不可闻。要嫁你去嫁，我这样的大家闺秀，只会嫁给正经科举出来的读书人，将来做人人敬仰的翰林夫人。我的眼睛猛地一亮，好啊，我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你真想嫁？嫡姐发出一声嗤笑，可见我一脸认真，面色不由沉了几分。方才不是他说的让我嫁吗？嫡姐轻蔑地瞥了我一眼，秦素娥，你以为你是什么身份，也敢捡我不要的东西？再说了，你觉得他看得上你，你想嫁就自己去问，到时候被拒绝了，就别说你是我们秦家的人。于是我去了。贺寻站在前厅，身边的侍从带着那些聘礼，安静地等待着一个答案。父亲和嫡母见我出来，眉头微微皱起。我委婉地转述了嫡姐的想法，父亲眉头更皱了。锦衣卫是干什么的？他太清楚了，他们就是皇帝手中的猎狗，只要被他们盯上，不咬下一块肉是不可能的。父亲还在发愁着该怎么措辞拒婚，却不料我已经上前，站在了贺寻身前。他穿着一袭红袍，腰间配着绣春刀，飞扬的眉被压在了乌纱帽下，标准的锦衣卫扮相。我也不明白，一个上门来提亲的人为什么要如此，满身煞气，让人瞧着就胆颤。我也怕，可我知道我得抓住机会。嫡姐不愿意，你看我行吗？只是我是庶女，如果你介意，那便当我没有说过。我的大胆让父亲为之一惊，连忙起身将我狠狠拽开，随后扬起笑容，试图与贺寻赔罪。贺寻虽目前只是千户，可也是锦衣卫内有品级的人。据传闻，很快他就要升为镇抚使，从四品。我父亲科举入仕20年，如今也不过从四品。而贺寻呢，刚进入锦衣卫不到2年，年纪轻轻就成了天子近臣，他的手段和能力毋庸置疑，当然也无人敢惹。父亲擦着汗就要命人把我拖走，却听见眼前人饶有兴趣地笑了一声。秦少卿的女儿倒是有意思，问题是他说这话的时候，腰间那把绣春刀出鞘了几分，还不快和贺大人道歉。父亲瞬间急了，一个劲儿把我送上前，要我赔礼道歉，就算赔上一条命，也要让贺寻消了怒火。见父亲这急忙慌的模样，贺寻这才收回了刀。斗个趣儿，秦大人别在意。贺寻的目光落在了我身上，既然四姑娘愿意嫁，那贺某又如何能拒绝呢？出乎意料的，他答应了，可我却没那么高兴。我确定自己从未见过贺寻，可他却知道我在家中行寺，这便是锦衣卫吗？素闻锦衣卫无孔不入，现在我相信了。贺寻与他身边的人当即改了说辞，只说今日来求娶的人是我。如此反复无常，父亲还不能说什么，只能接下那现改的婚书，仓促地按照贺寻的要求定下了1个月后的婚事。未来娘子还请多多关照。他留下这句话和满地的聘礼，便利落地走了。我想起方才他那眼神里的幽深，突然有一丝后悔，好像招惹上什么不得了的人。你真贱啊，秦素娥！在知道贺寻真的愿意娶我后，嫡姐当即给了我一巴掌。怎么，高兴坏了吧？可再高兴，你也不过是捡了我不要的。嫡姐掐着我的下巴不屑道，你以为他是什么好东西吗？连庶女都愿意娶，和你一样都是上不了台面的东西。碎烟，住嘴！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锦衣卫是你能随意编排的吗？父亲拍案而起，立马呵斥了嫡姐。他训斥嫡姐的鲁莽，却丝毫不提方才他对我的贬低。对于父亲的偏心，我已经习以为常，却还是免不了心寒。嫡姐是嫉妒了，还是后悔了？若是如此，我也可以相让。妹妹这就去和贺大人说，把成婚对象换成嫡姐如何？我捂着脸，淡淡笑着对上了秦碎烟。我知道她原本打的是什么算盘。府上庶女不止我一个，可秦碎烟一直看我不顺眼，只因我的容貌比她艳上3分，
他找着机会就差遣欺辱我，如今更是打算插手我的婚事。能那么轻松答应让我出现在贺寻面前，也不过是断定了贺寻不会答应，那般他便能以惹了贺寻不快为由，将我随意嫁给某个不堪的官员为妾，既能保全秦家名声，又能帮秦家联姻拉关系，爹不会拒绝。只是没想到贺寻竟然同意娶我。秦素娥，你疯了吗？你觉得我会嫉妒你，我会后悔？秦碎烟瞪大了眼睛，冲上来还想再打我一巴掌，这次却被我拦了下来。没有当然是最好的，恕妹妹不奉陪了。1个月婚期太紧，妹妹着急去绣嫁衣呢。我转身就走，懒得理会秦碎烟那莫名其妙的疯狂。可没过几日，我抢了秦碎烟婚事的消息便传了出去，所有人都在鄙夷我的大胆和不要脸，但无论怎么传，也没有人敢提及婚事的另一位当事人。他们不敢。5日后，这点关于我的流言便消失了，因为贺寻升职了，成了名正言顺的镇抚使。那些原本对这桩婚事津津乐道的人纷纷晋升，谁都知道他会升职，但谁都没有想到会这么快。父亲收到消息的第一时间，直接将秦碎烟训斥了一顿，将他禁足在府内，不许他再闹事。而后更是以被嫁妆的名义，送了好些东西到我房内，甚至让嫡母送了些铺子地契过来。素娥，这些都是府里该给你的嫁妆，其余还有那些就在出嫁当日一起送过去。我看着主母割肉般的表情，满意的笑了。是，女儿知道的。从前嫡母都是高高在上的，每次都是斜着眼看我，仿佛我是什么肮脏不得入眼的东西。可现在呢，她只能好声好气地跟我说话。臭名昭著的锦衣卫又如何，能给我带来好处和利益，就是好的。我不知道贺寻是如何想的，会选择我这样一个庶女做正妻，也许是觉得好拿捏。可无论如何，我都不希望他变卦。因此，我开始3、5不时给他送些东西，自己绣的荷包香囊，亲手做的小点心，甚至我还熬夜给他做了一双新鞋。我做惯了女工，眼睛准得很，那日只瞄了一眼，便大致断出了他的尺码，应该是合脚的。他很忙，忙到日日都能听闻锦衣卫又到哪办案，却始终不见人影。可送去新鞋的那天，他差了人送了些首饰给我，全是纯金的，精致华美，且价格不菲。我想他应该是满意的。父亲也十分满意，我的嫁妆又多了1成，真是太好了。再次见到贺寻是成亲那天，他都来不及换上婚服，只仓促在大红色的飞鱼服外系了朵红花。来接亲的时候，腰间甚至还配着绣春刀，身边的也大多是锦衣卫，不像是来接亲的，活像是来办案的。我举着扇子出门，见着这阵仗也忍不住一愣。搭上贺寻的手时，还听见了他低声说了句抱歉，这大约是真心的，道歉时还颇为沉重。大人公务繁忙，我能理解，况且我们即将成婚，夫妻一体，该体谅的。我笑容得体，没有人能捉住一丝错误。嫁给贺寻，便是镇抚使夫人，从4品的诰命和嫡母一样了。按照贺寻的本事，早晚还能再往上爬。估计我的诰命很快就能超过嫡母了。哪怕今日他不来，我都能自己走去贺府完成婚礼。我以为自己回答得很好，可贺寻却似乎有些不高兴。有那么一瞬间，他将我的手握得很紧，很痛，感觉手指都要被捏碎了。可我还是一声不吭。这场婚事，我比他更在意，生怕出错。只是哪怕我再小心，意外还是来了。当司仪正要唱礼拜堂的时候，从门外匆忙跑进来了一个锦衣卫，附在贺寻的耳边说了几句。隔着珠帘，我看清了贺寻眼里浓浓的烦忧。他略带歉疚地看了我一眼，我心中顿生不妙。大人，可否完成礼节？我知道劝不住他，只想让他给个体面。稳坐高堂的贺母也匆忙起身，喊了一声贺寻。最终，贺寻停下了脚步，拉着我弯下了腰。夫妻对拜，礼成。他松开了我的手，又说了一声抱歉，转身带着手下离开了，全然不顾贺母在身后的呼喊。我穿着喜服站在中央，还能听见那些宾客的窃窃私语。
但这时候我必须有所行动，不能平白让人继续看笑话。既然方才已经夫妻对拜，便是成了礼。我如今就是贺家心腹，夫君公务繁忙，便由我招待各位，娘你说是不是？我一把握住了贺母的手，稳住了她的情绪。贺母满是感激地看着我，随后脸上恢复了笑容。对，今日是我儿大喜，开宴。贺寻这一去，直到我回门都不见人影。贺母歉疚不已，在原本就丰厚的回门礼上又添了3成。只是我刚回到秦家，就被人一把扯进了门内，腿后被人猛踹了一脚，双膝重重磕在了青石板，钻心的疼痛让我瞬间惨叫出声。哎呀，妹妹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瞧你一进门就给爹娘行这么大礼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后悔嫁了呢。秦碎烟捂着唇，充满恶意地笑道，随后又命人直接掀开了我带来的那些回门礼。见着满地的贵重礼品，他眼里的嫉恨几乎要溢了出来。我撑着手爬起，冷冷地看着他。秦碎烟，如今我是镇抚使夫人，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哈哈哈，秦素娥，你今日若是来逗我的，那确实很招笑。秦碎烟笑得更大声了，她用眼神示意，那些丫鬟便一拥而上，强行控制我的手脚。她走近，拍着我的脸轻蔑道，我怎么听说贺大人大婚当日离家，到现在都未曾归来，没有圆房，没有夫妻之实，哪来的镇抚使夫人？秦素娥，你以为你抢了我的东西就能爬到我头上去？做梦去吧！锐利的指甲掐得我下巴生疼，眼看他就要抬手扇我，父亲才出言阻止。够了，今日你妹妹回门，做姐姐的闹什么闹？若是传出去，是想让旁人平白看我们秦府的笑话吗？父亲甩着袖子意有所指。秦碎烟的外祖父是当朝丞相，他本人向来恃宠而骄，被父亲不痛不痒地说了几句，更是一点反应也无。父亲自觉损了威严，转头看向我，要我率先低头认错，给他一个台阶下。可凭什么呢？嫁给贺寻之前，我只能做小伏低，百般忍让；嫁给贺寻之后，我若还只能继续做小伏低，百般忍让，那贺寻不就白嫁了吗？见我梗着脖子不肯低头，父亲明显生了怒气。你身为妹妹，又是庶出，你抢了碎烟的夫婿，又先于她出嫁，本就是坏了礼数，也是碎烟大度，不同你计较。可你成婚那日留不住夫君，丢了秦府的颜面，更让碎烟在外受人闲言碎语，本就是你的错，何该向你姐姐道歉才是。如此冠冕堂皇，倒真是我这个伪君子父亲能说出来的话。我也当即笑了起来，只有3个字送给他：不可能。父亲子女众多，看中的却从来只有秦碎烟这个有丞相外祖父的嫡女，其余庶出似乎生来便只能做秦碎烟的陪衬，甚至垫脚石。只我略微不一样些。我娘在世时，父亲也曾对我有过些许关爱，或许这也是秦碎烟格外针对我原因之一。可在知晓那点关爱的真正缘由之后，我真恨不得从来不曾有过这个父亲。逆女，你非要这般斤斤计较吗？若不同碎烟道歉，那今日这门你也别想进，真以为嫁了人翅膀就能长硬了？回个门还要搞得家里鸡犬不宁，是想让旁人觉得我秦府没有家教吗？若是往日，我只能按照父亲的要求去做，可如今不同，我还有可以回的地方。你以为我想回来这秦府吗？我巴不得永远不回秦家。见我转身要走，半点礼仪也不顾，父亲怒从中来，把这个逆女给我拿下，关到祠堂里好好反省。那些下人们正要动手，就在这瞬间，砰的一声，秦府的门猛地被人一脚踹开，来人手持绣春刀走了进来。谁敢动我夫人？贺寻出现了，带着浑身的煞气，毫不遮掩地走到了父亲面前。那等压迫让父亲的脸瞬间白了，浓烈的血腥气扑鼻而来，我站得稍远都能闻见，更别说近在咫尺的父亲。贤婿，这是忙完了？贺寻展开一个毫无情绪的笑意，露出了森森白牙。是啊，岳父，本官刚忙完就来接夫人回家，只是方才听见岳父要将我夫人关进祠堂，不知我夫人犯了什么错。岳父不如仔细说说，本官身为锦衣卫，最能明断是非，
定不会错判。他低低笑了几声，抹了一把绣春刀上还未干涸的血迹，又在指尖碾开。父亲又怎么敢再复述一遍刚才的话，只能支支吾吾说都是误会。贺寻又仿佛注意到了什么，看着满地的回门礼，淡淡挑眉。岳父这是嫌弃我贺府的礼不够重吗？早说嘛，那本官就同陛下要一些御赐之物，也好讨岳父欢心啊。父亲这回恨不得跪下了，连忙打了身旁的下人一巴掌，将事情都推了出去，还亲自将散落一地的东西收好。见他这副卑躬屈膝的模样，贺寻这才满意地收回了刀。一旁的秦碎烟在贺寻进门时早就愣在了原地，即使被血气熏得面色发白，也止不住看向贺寻时痴迷的眼神。此时的贺寻依旧是那副锦衣卫装扮，脸上带着血迹，也无损惊心动魄的俊美。居高而下看人的时候，身上的威压又增添了几分危险的气质，更是让人呼吸急促，却怎么都挪不开眼。算起来，这是秦碎烟第一次见到贺寻，我能明显从他眼里看到后悔。见贺寻明显是在为我出气，秦碎烟的脸色变得越发复杂难看，甚至充满了嫉恨。既然礼已经送到了，门也回了，我这便带着夫人归家，岳父可有意见？贺寻忽然牵起了我的手，笑吟吟问道。父亲巴不得送走这尊大佛，立马点头，闲叙慢走，有空再来。秦碎烟倒是扬起了温柔的笑容，做出大家闺秀的模样，留起了人。我与妹妹还未说几句话，贺大人是不是太着急了？哪有回门一个时辰都没有就要走的道理？你说是不是贺大人？他的话音还带着软糯年华，分明是在撒娇。父亲脸都绿了，没想到秦碎烟会来这么一出，想要呵斥他，又怕惹了贺寻不快，硬生生又把绿了的脸憋红了。只是贺寻不仅没回应秦碎烟，连眼神都欠奉，牵着我转身就走。秦碎烟没想到贺寻这么不给面子。等等，站住，你们！他还想再说什么，却被父亲拦了下来。可我却忽然挣脱了贺寻的手，忍着疼冲到了秦碎烟面前。站住是吧？我差点忘了一件事。在所有人注视下，我抬手便是啪啪2巴掌。秦碎烟立马尖叫起来，他还想还手，却被我一把抓住，推搡在地。这都是你该受的，刚才进门时，你对我做了什么你自己清楚，这2巴掌只是讨回了利息而已。事实证明，有贺寻在，他们不敢动我。秦碎烟气急，也只能看着我安然无恙离开秦府。只是刚没走几步，我的身体便腾空而起，落入了一个坚硬的怀抱中。疼不是什么难以启齿的事。贺寻没有看我，说这话的时候依旧稳步前行，脸上也没了之前的骇人神情。我没有回话，只是默默抓紧了手。进了贺府大门，我正想让他将我放下，可他却无视了围上来的仆从，直接抱着我回了屋。抱歉，他又说了一句。我明白，这是为大婚当日离去，一连都不曾归家，让我饱受非议的歉疚。也明白，他是在下人面前给我做脸。也罢，这本就是他欠我的。贺寻将我放在了床上，这才转身离开。还没等我松口气，他去而复返，手中多了个木盒。掀开我裤腿时，我正动了一下，又被他紧紧握住。随着裤管上翻，双膝处的伤口也显露出来，雪白的肌肤与紫黑色还渗着血丝的伤口有着强烈对比。再重的伤我也受过，没什么事。我说的轻描淡写，贺寻动作停了一瞬，他低着头，默默上药，力道轻柔，如同羽毛拂过。眼看他又要说道歉，我赶紧制止了他。与其说那随口就能来的抱歉2字，不如给些实在的，如何？我直直盯着贺寻，想得到一个答案。好，你要什么？我轻笑了一声，在贺寻惊讶中，将手搭在了他的肩上。一来，我既然嫁了夫君，便要做贺家名正言顺的当家主母；二嘛，我的手指滑落在他的领口，轻轻一勾，拉近了两人之间的距离。妾身想知道，夫君当日求娶嫡姐，是情根深重，还是见色起意？如今娶了我这个庶女，嫡姐却有了悔意，那夫君呢？若是夫君后悔了，妾身可是会很伤心的。我贴着贺寻，笑得很是娇媚，像极了惶恐不安，
着急探寻夫君心意的小女子。贺询的答案对我来说很重要，关乎到我能否信任他。他愣了一会儿，显然没有想到我会问出这样的问题。只是正愣过后，他稍稍扬眉，与我更贴近了几分。这下轮到我浑身僵硬，正欲往后退，却被一只手握住了后颈。夫人，不是要知道答案吗？躲什么呢？陌生的男子气息带着血腥味扑面而来，我不由得越发僵硬。那只手带着炽热的温度，更是彰显着自己的存在感。我只感觉自己仿佛置身在火炉之中，不一会儿额角就冒出了冷汗。夫人，就这点胆子？最终，贺询轻笑松开了手，又保持着刚才的距离。我从未见过秦家大小姐，只是母亲催我成婚，便让人选了几家官职不高、老实本分的。岳父，嗨，你父亲只是太仆寺少卿，常年待在清水衙门，也没什么犯事的可能。我便选了你家，又按照礼仪规矩求娶的未曾定亲的长女，只是没想到阴差阳错，与夫人成了一对。夫人貌美又聪慧，我自是再满意不过。贺询看着我的眼睛，一字一句说得认真，我悬着的心落了下来。可想着贺询选妻的标准，心里不自觉泛起冷笑。没想到锦衣卫也有百密一疏的时候，做官就没有不贪的。我那个父亲官职不高，常年待在清水衙门又如何？他犯的事可大着呢。锦衣卫从来声名狼藉，坊间甚至有他们食生肉饮人血的传言。嫁给贺询是我16年的人生中做过的最大的赌博。我也曾犹豫踌躇，但幸运的是我赌对了。不过几日，贺询就亲自把府中的库房钥匙和账本全交到了我手上，甚至亲自帮我立威，敲打了下人。我也投桃报李，只要他在家，便雷打不动的亲手给他熬药炖汤，就连他的护腕和臂帛都是我亲自制作。只是贺询真的很忙，见不到人影才是常态。我闲着没事，就总是去寻贺母说话。贺母年纪大了，见我们夫妻和睦，反而欢喜，时不时与我说些贺询的往事，还劝我不要怕他。锦衣卫虽然名声不好听，可杀的都是该杀之人。贺询办案从来都讲证据，绝不冤枉一个好人。每次听到这些，我都会提起12分的兴趣，引着贺母再多说一些。从贺母口中，我知道了不少不为人知的秘密。有个人人称颂的清官，曾经贪了20万两赈灾银；有个被传是天生将星的将军，竟然是个杀良冒功的混账；还有个名声极好的前任阁老，其实喜好娈童。而这些人全都死在贺询刀下，成了他步步高升的阶梯。又是一个深夜，我一个人待在自己房里，对着亲手做的小小牌位喃喃自语：娘，女儿不想再等下去了，便赌在贺询身上吧。我已经准备好要把藏在心中多年的秘密告诉贺询，可意外总是来得突然。消失半月有余的贺询回来了，却是受着伤回来的。贺询陪着太子去查验皇陵的修建进度，却没想到皇陵竟然塌了。为了保护太子，贺询的手臂背部都被砸伤，一整片都是血肉模糊。贺询被送回来的时候，随行的锦衣卫下属简单述说了经过。贺母又惊又怕，急得眼泪直掉。可我看着还在昏睡的贺询，心里难以遏制地涌出一股窃喜。太好了，当真是天助我也。当今皇帝励精图治，向来崇尚节俭，对自己陵墓的修建并不热衷。登基近30载，他的帝陵10年前才动工，拨出去的银两还不到先帝的一半。当然，皇帝也没有要求工部就用这些钱修出什么豪华帝陵来，只说基本满足规格就行，他老人家也不挑。可再怎么不挑，也不能给人修它了啊！更严重的是，这次皇陵坍塌还顺带牵连了周围的墓葬，尤其是皇陵附近的前朝5公主墓渗水严重，那些墓葬坑几乎都出现了塌方内陷的迹象。此事一出，可以说是一旦激起千层浪。皇帝连夜安排了亲弟弟安王，带着各部官员一同前往皇陵查看，定要查个水落石出。可我知道，这案子最终只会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。贺询在家休养没几天，安王就已经上了奏折，只说是皇陵动工采石时，惊动了藏在5公主墓里的机关。
直接将藏在暗道里的水倒灌，这才引起了土质松动，牵连了正在修建的皇陵。如此这般，需要追责的只有选定皇陵地址的官员和负责修建的工人。荒唐！他们竟敢拿这样的结果来糊弄陛下！贺询怒不可遏，直接摔了手边的杯盏，旁边坐着的下属也同样一脸愤慨。大人，这案子要是交给您来查就好了，定能查个水落石出，叫那些敢欺上瞒下的，一个个都吃不了兜着走。这些日子，贺询躺在床上养伤，却异常关注皇陵坍塌一案。想来也是，当今陛下宽厚仁爱，又不失雷霆手段，是难得的明君，又对贺询有知遇之恩。他的陵寝被毁，贺询哪里能够接受？我这就上奏本向陛下请旨，准许我再查此案。就算此事牵连半个朝堂，甚至有天皇贵胄牵涉其中，你也敢查吗？我施施然跨进了门，目光灼灼地看着贺询，一字一句问他：锦衣卫镇抚使贺询贺大人，你敢查吗？贺询说：我父亲秦相夷汲汲营营半生，也只是太仆寺少卿，掌管礼仪和马政，待在清水衙门蹉跎20几年，庸庸碌碌，想必犯不了什么大事。那他可真是大错特错了。秦相夷的胆子可大着呢，连修建皇陵这样的大事也敢掺和着插上一手。前朝的武功主墓为什么他？因为武功主墓中的木材石料全被偷了出来，没有了支撑，自然要他。皇陵为什么会塌？因为修建皇陵的木材石料来自武功主墓，埋在土里几百年的木材石料被挖出来暴晒一通，腐朽风化了，再埋进土里，自然要塌。修建皇陵的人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因为皇帝陛下太节俭了，拨下去修皇陵的银子太少，他们不够贪。我那个父亲为什么能参与进去？因为他和负责修建皇陵的安王有同一个岳父，而且他手里握着我娘的陪嫁，一家木石商行。事情其实很简单，安王是陛下最小的弟弟，陛下登基后把修皇陵的差事交给了安王，而安王呢，没什么本事，却喜欢吃喝玩乐，俸禄花完了，就在底下人的撺掇下搞起了贪污。一开始只是给不得宠的妃子或者偏远宗室修陵时以次充好，后来胃口越来越大，胆子也越来越大，甚至搞起了就地取材，拆了前朝的墓来修本朝的坟。当然，想把这件事从上到下瞒得严严实实，势必要拉更多人下水，拿出钱狠狠堵住他们的嘴。于是安王拉着他的丞相岳父上了船，带着他一起发财。然后秦相夷这个娶了丞相不起眼庶女的连襟也分了一杯羹。不过秦相夷其实是凭借自己的能力分到这杯羹的，他纳了我娘做妾，从我娘手里拿到了外祖父家的木石商行，再通过木石商行做假账，从前朝墓里偷出来的木材石料，甚至都没有运进商行的仓库，就能披上一层新皮，变成从海外采购里的好货，再被安王高价买走，成为皇陵特供。这钱洗得真干净啊！可我娘是外祖父独女，从小熟读账本，时间一长，哪里看不出其中的猫腻呢？她惶恐不安，又毫无办法，只能抱着我悄悄哭泣。直到有一天，她送了一封信给外祖父，我不知那信里写了什么，也不知那信有没有送到外祖父手里。我只知道信送出去的第3天，外祖父就病逝了，是秦相夷亲自来报丧的，带着嫡母一起。他们没等我娘为外祖父哭上2声，就迫不及待要了他的命。秦相夷亲手勒断了娘亲的脖子，细长坚韧的牛筋勒紧我娘的脖子里，把她的脖子硬生生勒断了一半。我娘拼命想要挣扎，可素来端庄手里的嫡母却凝睁着脸，死死按住她的手脚。事后他们把她挂在房梁上，说她身为妾室却偷窃家中财物，被发现后羞愧自杀，然后一卷草席子裹了，随便扔去了乱葬岗。没人会在乎一个小官家里的商女贱妾是怎么死的，可偏偏叫我看见了一切。我见娘亲好几日都闷闷不乐，便想偷偷躲在柜子里逗一逗她，让她开心一些，却正好眼睁睁看着娘亲死去。从那以后，明明仇人就在眼前，我却只能装傻充愣，明明受尽欺辱，却还要笑脸逢迎。
我把一切都告诉了贺寻。恍惚间，似乎又回到了那一日，眼前是娘亲被死死勒住脖梗时窒息恐怖的模样，眼泪再也忍不住，一颗一颗拼命往下掉，哭得不能自已。贺寻不知何时走到我身边，将我揽进怀里，只说了一句话：交给我吧。当日，贺寻不顾尚未好全的伤势，悄悄进了宫，直至深夜才回了贺府，手中还拿着一份让他彻查到底的密旨。次日，换上一身锦衣卫镇抚使官服的他，再次出发了。贺寻跃马扬鞭，红色的身影很快消失在我的视线中。我待在家中静静等待结果，本就心神不宁，却偏偏有人要饭到眼前。管家来报说秦穗烟上门来探望我时，我实在怀疑自己的耳朵，可到了前厅才发现，确实是他。你来干什么？我也懒得听他说话，当即就让人把他轰出去。秦素娥，你以为你还能嚣张到什么时候？镇抚使夫人这个位置，你觉得你能坐稳？我看着他志在必得的模样，忽然来了兴趣，他到底哪来的自信？秦穗烟高昂起头冷哼，难道不是吗？贺大人又因公务外出，这次要多久呢？你与他是新婚，若他真的喜欢你，难道不应该待在家中陪伴你吗？所以，我诧异地看着秦穗烟，不明白他到底想说什么。秦素娥还在装傻充愣，你别忘了当初贺大人要娶的人是谁？你还不明白吗？贺大人这是嫌弃你，躲着你呢。等到贺大人忙完公务回来，只要我向他表明心意，他定然会拨乱反正，你就等着被休吧。你若是现在求求我，我还能让你做个妾。一时间，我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皇陵坍塌一事闹得满城风雨，他难道一点都不知道吗？我疑惑地看着秦穗烟，费解不已。贺寻是被陛下钦点派去查案的，他不去，难道要抗旨不遵，然后杀头？秦穗烟，你脑子没问题吧？有病就去找大夫，我这治不了你。我挥手赶人，只觉得方才的实在有些傻，就多余和秦穗烟说这话。被推着往外走的秦穗烟还不忘发威，拿着秦相仪向我施压。你敢不听爹的话，我便让爹把你逐出秦家。啪啪，依旧是清脆的2巴掌。我厌恶地看着秦穗烟，你若是来讨打的就直说，没必要如此委婉，我不介意每天都给你2巴掌。还有，你以为我稀罕秦家女的身份吗？哪天秦家没了，我看你还能得意什么？说罢，我再也没理会秦穗烟，直接让人将她丢出贺府。头一次发现，原来秦穗烟这么蠢。1个月后，贺寻回来了，他让手下带着我去了秦府。我到的时候，被压在地上的秦穗烟还在可怜兮兮地求贺寻放过他。贺寻只是站在一旁没有理会。秦相仪被锦衣卫钳制在一旁，狼狈挣扎的样子像是一只被翻了面的王八。贺寻，你凭什么抓我？仗着陛下的宠爱就任性妄为，谋害朝廷命官，我定要狠狠参你一本，让你乌纱帽不保。而他的叫嚣终究在看到如朕亲临的牌子那一刻戛然而止。贺寻拿着木石商行的账本一页页翻过，眼神向下睥睨着跪在地上的秦相仪。秦大人真是好手段，皇陵坍塌的真相也该大白于天下了。其实安王和秦相仪他们做的事很好查，从前朝墓中偷出来的木材石料多少会有痕迹，而秦相仪的账本看着一进一出，再正常不过。可若是细查，就会发现他所谓的进货渠道根本就是子虚乌有。若是皇陵不塌，等陛下驾崩入了土，断龙石一落下，就再也不会有人发现真相。可偏偏皇陵塌了，之前还能瞒着，不过是因为有安王这个保护伞在，灯下黑而已。但就算没有我说出真相，只要贺寻仔细查，也早晚会发现真相。我也只是把结果提前了一些，但能早一日让秦相仪伏法，我又何乐不为呢？我的心情难得舒爽，看着狼狈不堪的秦相仪，忍不住轻笑出声。秦相仪猛地看向我，目眦欲裂。是你？那时候我就不该心软，该杀了你一了百了。我的笑容越发大了。对，是我。秦相仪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你杀了我娘就该死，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嫡母在一旁恨不得啖我血肉，可她挣扎不过锦衣卫，也不敢对上白亮的绣春刀，
只能恨恨盯着我。你这个贱人生的贱种，你和你娘一样贱，不，你比你娘更贱，贱人去死！他的眼睛瞪大，无助地捂着自己的脖子，却捂不住那喷涌而出的鲜血。娘，夫人！最终，他气绝身亡，倒在地上死不瞑目。而贺寻用臂弯拭干净了鲜血，绣春刀重新回鞘。罪臣太仆寺少卿之妻前事，欲销毁证据，拘捕，现已斩于刀下。皇陵一案兹事体大，除了秦相以外，京中还有大大小小诸多官员一同落网，包括丞相和安王。安王被贬为庶人，连同所有子女囚禁皇陵，终身不得出。皇帝不杀亲兄弟，可他亲手造下的苦果也要自己咽下。其余之人中，丞相判的最重，满门抄斩，剩下的人基本只诛首恶。当事人砍头，罚没所有家产。妻女冲官奴官妓，男丁流放边疆，欲赦不赦。秦相夷自然是被砍了头的，而秦碎烟则成了官妓。听说他刚进教坊司时还总耍大小姐脾气，不服管教，被好好教训了一顿，拿藤条打得浑身上下没有一块好肉。一切事了，我原本是打算主动与贺寻和离的。虽然我因举报有功，得了皇帝特旨恩赦，没有受到波及，连嫁妆都保全了下来。可我现在是罪臣之女，哪里配得上贺寻这个风头正盛的锦衣卫指挥使？没错，贺寻又升职了，这下我就更配不上他了。可还没等我把主动求去的话说出口，他就先兴冲冲地跑来找我了。素娥，我们再办一次婚礼吧。不了吧，我其实想跟你说，不知为何，和离二字怎么都说不出口，总觉得心口酸酸涩涩。自那日他为我出手杀了前世，我就成了这般模样，总是不自觉想着他，念着他，也不知什么时候就把心弄丢了。贺寻一听见我拒绝，眼神里竟然流露出了委屈。我知道，定然是我没了可以利用的地方。夫人不需要我了，便要抛弃我，是我不好，那日不该仓促离开，就应该待在夫人身边，哪怕……一听到他提利用二字，我就心虚得很，也不敢再说什么和离，张口就答应下来。好好好，成，终究是我欠了他的，他想要如何便如何吧。贺寻立马变了脸，曾经盛满玩味的眸子里全是喜悦，一言为定。既然如此，我这就请人看日子去。我啧了一声，总觉得自己落入了陷阱里，还是主动跳进去的。锦衣卫指挥使果然阴险狡诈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